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火龙。我现在新系列就我的那个生活，现在是2018年第几部？好像是上海不算是第3部吧，就是已经连续2天拍片，就是我的娃娃。今天重点不是娃娃，我要拍。等一下我要去做一件事情，加吧。嗨，她是我的表妹露露。那我今天我要来看一下这个。这是在韩国买得到的莱恩飞机模型。如果大家不知道莱恩，大家应该知道有个特殊 APP 叫做 Line。Line 主要是韩国，他老板好像在韩国认识个朋友，就是 Line 的老板的朋友做另外一个抽出软体，它叫 Coco Friend。这是里面的一些角色。这是我们要来看，这是狮子的这个飞机。我们现在看看个包装吧。来，首先我们要先来看包装。那它包装一打开就会有这个地图，这是莱恩全部去过国家呢，总共有一些什么奇妙的东西。这里是有说明书，然后这是一些不用管它的东西。先看整体吧，这个不重要啊，这丢掉啊，丢去垃圾投垃圾场，还没有了。来，来刷主体吧。我们现在我们用新的视角来拍，我们来看我们这个狗仔，它叫莱恩。还有最酷的是，你把帽子拿掉，把它的尾机给拿掉，它就变成原本的莱恩。这个很酷的设计，就可能有2个小人呐。这个它有个底盘，上面写着这组的名字啊。我就站在这里，给他把帽子戴回去。他帽子这有2个耳朵的口，直接把他的头插去来。残酷的事实，所以我们没有关系，我们不用管他。对，盖好了。下来看飞机本体。哆啦 A 梦。这个哆啦 A 梦没有关系啊。摸下里面的细节，这个有。看一下，卢，你可以帮我拿一下吗？对，谢谢。对，这就有发下爬切抓，这里有这个摇杆，里面有一些装备。哈？什么？没事。他这里在抓这个。好，刚刚不小心掉下去。其实这个积木莫名其妙有点错漏啊，是因为这个积木在我家，不能这样讲啊，这样感觉我们家好邪恶。也是，这个鸡尾，你说，我就觉得他们这里做了茶几，他们鸡尾完全相反的，他们一起扣掉，就这个鸡尾很容易掉。谢谢。接下来我们。这头戏，这里面就哪里有机关？手指7，不要太力哦，7。打开，里面有，这是什么？狗食吗？不是，是给狮子去的。这是什么？这起司球，我看一下。起司饼干呐，少一个起司饼干。好了，好，莱恩要出国啦。你说老啊，怎么出国呢？我们等下讲简单的示范。好，坐在上面开飞机喽。我们现在顺便介绍一下莱恩，可以坐在椅子上面哦。看他手要先起来哟，然后不能坐。那他可以站在椅子上，就辛苦的站在椅子上，我们不管。预备，3、2、1，嘘，好，起飞。露露拿着，起飞。好的，我们这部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我们今天总共看下这一盒，来感谢我们的特别来宾露露。那请把飞机还给我，谢谢。还有，这2个都是一个今天总共的配件。那其实还有一些小小的贴纸，我们这些太多的细节，我们没有做详细的介绍啊。那这2个就是我们今天总共开下的
如果你们还想看各国影片，没有关系，我等一下就立刻拍下去。等一下我会擦手指吗？没关系，我就无所谓，不能做指，那就好的。我现在影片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可以帮我们点个喜欢，或者是按一个红色的订阅按钮。打不。然后，如果你有什么话想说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然后这个没有很喜欢，我没有强迫你要订阅，我说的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订阅破10个了，要庆祝吗？大家不要啊，废爆了。没有了，对我来说有重要。拜拜。